好，我们来看4.3的练习题啊，大家应该的题，yes，感觉上每个月都在考试，他们中华那边的考试次啊，就是有一次是统测啊，统测现在是放在了5月嘛，然后呢，这一次的8月是考那个年终考。哦，过后在3个月后呢，没有每个月啦，3个月这样子，可能之前的那一些是有一些是评测，就每一个月会有评测，然后呢，大考的话，我们一般是1年是10次这样子。哎，对呀，解答了啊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一题啊，配对下列的动物跟它对应的运动方式啊，然后一只动物也只能配一个。当然，你讲说，哎，老师，老鹰也会，好像会一些跳跃啊，哎，那但是应该要配合整个5个动物跟5个运动，所以老鹰是飞行，兔子是跳跃，蚯蚓是蠕动，海豚是游泳，然后呢，壁虎是爬行，所以这5分呢、算是送分题啊，大家都会啦。那再来看一下，哪一个是内骨骼，哪一个是外骨骼？蛇，记得刚才我一直的再三提醒啊，蛇是有内骨骼的。这是谁？从实招来。哎，蛇是爬行类哈、哦，只要是我们那记得那5个哈、鱼类、两栖类、爬行类，还有鸟类跟哺乳类，这5个呢都一定是内骨骼，因为它们也不一定啦，除非它在水里面。像海豚跟那个鲸鱼的话，因为他们在水里面哦，他们大部分呢会用这个浮力去抵消啊，所以这个支持系统可能就要选浮力了。OK，所以它是有内骨骼的。螳螂是昆虫的种类，它有外骨骼，然后呢是几丁质的啦啊，所以是外骨骼。水蛭的话呢，它是体内的液体啊，包括了蚯蚓也是，水蛭也是，都这两个啦。啊，不是浮力哈、啊，不是浮力啊，要搞清楚啊，它不同的、啊，浮力是外面的水，啊，这个液体压力体内的，这个是体内的，啊，就是有2个不同的差别，对，有谁是浮，螳螂是浮力，你是不懂螳螂是什么吗？Mantis 啊，那个，哇，两只手，2个镰刀的那个，OK。然后蜗牛的话呢，它也是外骨骼，然后它的那个重重的那个贝壳啊，就是贝壳嘛，应该叫贝壳嘛，反正它的那个壳是很硬的嘛，对不对？而且在外面，所以它是外骨骼了。然后鱿鱼，因为它在水里面，它是没有骨骼的啊，它是软体动物，它像蜗牛是同类，蜗牛是同类软体动物，只是蜗牛有硬壳嘛，但它。章鱼其实有啦，你如果有处理过章鱼，它里面是有一根软骨这样子，这很软的哦，它软骨这样子透明的一根这样子，哎，所以它大部分呢还是由这个浮力啊，由浮力来支撑的啦。OK，螳螂的镰刀可以杀人吗？如果你缩小到它像它这样小，可能会。真是会废话。OK，好，那我们今天就讲到这里，谢谢。